我们在临床工作当中呢，就发现现在的小朋友呢，尤其是小半岁以后到上幼儿园这段时间呢，小朋友们特别爱生病。我个人第一点认为，孩子体质弱，抵抗力差，这个是不容置疑的啊，所以他就特别容易。感冒好一点儿，就又复感，复感以后呢，就会又咳嗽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我觉得在这个1岁半以内的小朋友，家长呢都太娇惯了。在家里呢，小朋友没有锻炼的机会，家长会说这么小的孩子怎么锻炼？哭呀，让他哭就是最好锻炼的方式。现在的家长都不会让孩子哭，不舍得让孩子哭。孩子的这个肺部的这个就是心肺功能都比较弱，所以他就咳嗽反反复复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在家里过于娇惯，送到幼儿园以后呢，可能饮食还有这个喝水跟不上，所以呢，小朋友就这个咳嗽反复的情况就会出现。我觉得呢，通过我们推拿治疗，